准备好你的童年要破灭了。你以为河马在水里是个灵活的胖子？大错特错，它们其实是一块会呼吸的巨型水泥块。真相超级尴尬，河马根本不会游泳，连浮都浮不起来，因为它们的骨头太实心了，密度高到离谱。只要一下水，这3吨重的肉体就会像秤砣一样，咚的一声直达水底。那它们怎么移动？全靠这双小短腿在水底盼命蹬。这哪里是游泳，这根本是在表演慢动作的。水底月球漫步好吗？蹬一下蛋起来换口气再沉下去。所以别再说河马泳技高超了，它们整天泡水里，纯粹是因为太胖怕热，外加膝盖承受不住体重而已。人家那是在用生命演绎什么叫勉强没淹死，哈哈。